超商年菜评比，让贩超市组包括家乐福、爱买、美联社、顶好、全联社，共配278道年菜，扣除重复即备货不及实际试吃258道，达总数的93%。此外，大润发应相信自家的消费者意见调查，本次未参与评比。此次分为海鲜汤羹锅、佛跳墙套餐、素食、禽类、点心、肉类、主食酒类。由美食专家邱宝郎、张立龙、黄景龙担纲评审，以口味40、价格30、外观与附乐各15分，总分100分进行评比。在评比过程中，更首度推出网络直播，让现场各通路体验假人挑战，并公开部分得奖品项。至于整体成绩如何，大家快来看看。海鲜今年扬眉吐气，终于口味较去年多，调味也好。得奖的是多家通路推出的家家川味泡椒鲈鱼，鱼肉鲜美，炸酱灯笼椒提味，360元有找的价格让评审直呼超值，以88.67分夺下量贩超市组的最高分。整个鱼呢都没有土味，那完全都是泡椒以及花椒的味道，让你在过年呢打打牙祭，配杯小酒是最棒的选择。竞争激烈的佛跳墙，去年过多加工品与汤头太油的问题，本次大有改善。家家极品鲍鱼乌参佛跳墙，三位老师争相下定。这个不用自己做了，定了。788元的售价，海参肥美，鲍鱼弹牙，用料实在，汤头很棒，最主要是它的那个火候控制的很好。为历年最多一次的套餐类得奖品项，食材品质佳，调味也好。家乐福推出的合家欢卤意套餐，2000元不到的价格，海鲜、肉类、主食统统都有。它的菜色的搭配组合，它非常的丰富，然后它的 CP 值非常的高。素食类今年口味较去年提升，调味也符合现代人清淡的饮食习惯。爱买推出的从华旗富贵平安素宴年菜组，便宜又好吃，得到86.67分。饭是非常的香，而且调味非常好。那使用大量的这个菇类啊，所以说菇类的这个做法也是非常的口感，非常的佳。禽类的鸭鹅选择性少，且肉干柴，不过鸡肉的品质大多好吃。去年以汉王府太子熏鸡拿下冠军的家乐福，今年威力不减。弹鸭的鸡肉连评审都建议直接买现成，它香气足，肉不柴，卖相好，我觉得口感也很棒。点心类选材好，水平较去年倍增。家乐福寄出的家家香芋紫米粥，紫米香浓，芋头松软，评审可是一碗接一碗的吃。台湾芋头没话说，而且当季芋头呢做得非常的棒。肉类今年不见亮点，口味偏咸重且香气不足。美联社推出的宝来发蜜汁火腿煮，烤方酥脆不油腻，火腿入味，好吃到有专业水准。菜菜毕竟70款的汤锅羹类，部分品项汤头不是过于重咸，就是清清如水。家乐福的元气馆黑蒜乌骨鸡，鸡肉嫩且多汁，得到83.33分。蒜头完全融入在我们的汤底里面，我觉得非常的暖，而且非常的好吃。主食类整体米饭过硬，香气也不足。其中状元油饭的腊八米糕，腊肉够味，米饭也好，轻松虏获专家的心。看完这么多的年菜，接下来还有精彩的网购饭店评比，敬请期待。东新闻报道。